一个豆沙。点啊！再一个萝卜一个豆沙，各一。啊，我要一个萝卜丝，一个葱油饼。好，一个萝卜一个葱油。葱油啊，哪有葱油？萝卜葱油了，萝卜。葱油，只剩萝卜是那豆沙了。萝卜跟豆沙，那我豆沙。好，豆沙一个。哎，对，谢谢。好快哦，葱油是卖完了。这么快，销路太好了。来，萝卜豆沙，等我一下哦。我有，老板等我一下。萝卜豆沙呀。萝卜豆沙来，萝卜跟豆沙各一个。那我们可以买，然后等我一下哦。好，快，谢谢老板，谢谢。好夸张哦，现在才几点而已，那个葱油饼就已经卖完了。好，我们等下就来试试看看喽。